心灵法门就是慈悲法门，慈悲的人永远会受到菩萨的护佑，慈悲的人永远会化解灾难。慈悲是我们心灵法门践行观世音菩萨救度众生的一个最崇高的理念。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师父说，不管发生什么情况都要慈悲。师父还说，但是慈悲不容易做到，慈悲需要有道德操守和前世的根基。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首先，这位同修分享到，今天早上上早香的时候与菩萨说，把去年和前年为父母几次带放生的功德转给他们，一人一半。之后梦见我父亲蹲下在洗腿上的厚厚的一层泥巴，现实是他的腿不好，走路不便，应该是他的腿消业了。法喜感恩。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今天是师父的生日，弟子在这里祝师父生日快乐，在天上弘法顺利，弟子在人间一定好好修行，谨遵师父教诲，做一颗心灵法门的火种，跟随师父的脚步，将佛法传递下去。请师父保佑我，加持我，帮助我消除邪思邪念，一心修行，一门精进，永不退转，断轮回，出六道，回到师父身边。感恩同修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感恩师父，2020年最后一次见到师父时，师父还是挂念着弟子是否有精进念小房子，一个星期念多少章。我摇了摇头，师父教育了我一轮，但是最后还是弯下腰，眼睛瞪了一下我的眼睛，给我加持了。师父总是那么的慈悲，虽然严厉，但是还是给我们加持消业障。很对不起师父，弟子一定好好修，一定努力念小房子，让在净土的师父感到骄傲，不给师父丢脸。希望自己以后能够与师父在天上永远相聚，永远的聆听伟大慈悲的母亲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的法音，超脱六道，永断轮回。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念礼佛大忏悔文加设佛台的功德用于腰部，腰部立马好。我的腰一直不好，二十几年的老毛病，这段时间腰尤其痛得厉害，直不起来，也没去医院看。昨天上午帮初学同修设佛台，回来后把当天设佛台功德祈求腰部问题，并念21遍礼佛大忏悔文，当下就感觉腰很舒服了。今天感觉腰完全正常，就像卢台长师父说的，有了功德就能解决问题，消业加功德更能快速解决问题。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妈妈，感恩卢台长。分享结束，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不让师父背，不让师兄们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师父讲一个小故事吧。有一个小和尚，他每天在庙里潜心地研究佛法念经，参禅打坐，10年之后，他感到自己的慧根已经升起，已有佛心。有一天，方丈突然召集全寺上下，宣布要挑选有慧根的小和尚接任方丈一职。从此，小和尚更加的用心。但是过了一段时间，他却感到自己不进反在倒退，原来仅有的一点佛心反而变得
是有是无了。他很纳闷，他就去问方丈，方丈没有直接回答他的问题，却告诉他，哎，我们下午到集市上去买甜瓜，要他一起去。这个时候他们到了一个卖甜瓜的摊贩前面，挑中了一个甜瓜。这个摊主啊，拿起随手掂了一掂，说一斤六两。小和尚觉得非常的奇怪，他怎么就这么准呢？马上用边上的秤称了一下，结果一斤六两，丝毫不差。这时候摊主说，哎，我卖瓜卖了40多年了，绝对不会错的啊。小和尚非常的诧异。这时候老和尚突然说，我们只要买一个甜瓜，你帮我们找一下，你放在手上掂一下，如果你说中了它的分量，那我把这一锭银子给你。说着拿出了一锭银子，大家一看，足足有一两重，够买这一摊子的甜瓜了。大家都满怀希望地看着这个摊主，结果摊主把甜瓜拿起来，左手掂掂，右手掂掂，不合适，真的吃不准了。然后咬了咬牙说，嗯，这个瓜一斤三两。随后方丈就把秤拿起来一称，结果只有一斤半，整整差了二两。所有的人都大惑不解，很是纳闷。他们心想，这个摊主今天怎么会这么不准呢？老方丈就说了，如果一个人总是太注重自己眼前的利益，而忽视了整个过程的话，他的双眼一定会被蒙骗住。也就是说，这个摊主为了拿这一锭银子，他就不能说准这个分量，因为心中有偏差。所以说，我们不管做什么事情，要保持一颗平常的心。小和尚终于明白，回去潜心修行，终于成了后来有名的大愚禅师啊。人间太执着我想要的东西，你不一定能够得到它。只管耕耘不问收获，是学佛人的基本理念。我们每天行善，你365天就是一个大善人。你每天动一个坏念头，365天你就是一个大恶人。我们学佛人每天学一点佛，我们一年下来就是一个很好的学佛人呐。感恩菩萨，感恩师父，在今天节目的最后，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很多人经常说，为什么对坏人也要慈悲？其实对坏人慈悲的目的，就是希望他能够变好。救度众生就是需要慈悲，因为任何事情都是无常的。今天他是坏人，说不定明天他就是好人了。所以看问题要用无常观，并用智慧去看。因为人任何事情都是无常的，任何事物都会变，没有一件事情是永久的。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
加油吧，学佛人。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